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来到了保利集团在西双版纳的一个楼盘项目——雨林蓝山，参观保利集团收藏的一些国宝艺术品。请您随着镜头领略一下大国荣光、传世国宝的魅力。珐琅器是我们俗称的景泰蓝，这个花是铜胎铜出的，这是真品吗？对，是真真品，这全是真品，从北京运送过来的。这个地方全是真品，然后我们下面的话有一个厕所，厕所那个是复制品，然后我们先把这个看，慢慢看，不着急。哎，好，你敢吗？想想想，谢谢。这个是大动作，从北京的。因为保利的话也是涉及那个工业、轻工业或重工业之类的。这些的话，我们已经可以复制出来这样的珐琅器是怎么做的？可以看，可以看。像珐琅器的话，它最开始是从西亚地区，就是阿拉伯，然后波斯地区的话传进来的一种手工艺。就是在景泰年间，这种手工艺的话达到了巅峰。然后它多用一些蓝色的颜色作为染料，所以就称它为景泰蓝。像这个的话是抱月瓶，它是一种花瓶的形式，下面的话就像一个月亮一样，然后上面是它的两个小碗，所以称它为抱月瓶。然后中间的是一个寿桃，后面画的是石榴，是有多子多福的一个寓意。这个是从北京哪运过来的？就是它是真品吗？对，就那个保利艺术博物馆里面拿出来的展品。哦、这个的话是一个烛台，放在比较大一点的佛台前面供奉的一个东西。这个是一个香薰盒，香薰盒的话这个也是比较大的一个香薰盒，就放在那个宫殿上面熏香或者是熏比较大件的衣服的东西。这个是一个尊，然后它就是一个摆件，摆得好看的那种。像下面的话它是有那个神兽貔貅，有镇宅招财的一个寓意。三个小皮都是斜着那个喷喷的。太阳的话，它就是讲究一个工艺，它的话是铜胎，然后是它上面是有那个细的金丝嘛，都是用扁铜丝一点一点烫的。对，它的话就当时那些都是宫廷用的，对。它就特别的防治光，光这个是什么年代的？这个差不多明中晚期的，差不多都是明清时期的一些。
然后到现在的话，你看马首也是六件，不同县城国家博物馆，对，马首就是它最有捐的一个，就是对，圆明园马首铜像，正式回归在长安圆明园。哦，马首现在在圆明园展示了，然后前六件的话应该是在有四个，对，对，有四个在保定，还有两个在。其他地方，因为可能画没有写在哪儿，那现在国家博物馆，然后，大概就这样的情况，就是我们来了解这种，朋友们，谢谢您的点赞关注。